我重生了，重生变为赛场上的游戏玩家。上一世我是人生赢家，手拿大女主剧本，却因为轻信他人遭受背叛，对方偷偷抢着默区，我变成小小的 NPC， 搬弹土地样样吃力。好在苍天有眼，让我重活一世，握起武器墨水战场。这时我将拿回属于我的一切。上一次老板定了一个超天降主题的夜魔叉，这一次来一个斯普拉顿主题的夜魔一叉。夜魔一叉用来改色最完美了，夜魔 SE 也要库存告急哦。外观一整个都要斯普拉顿主题的，所以键帽也是斯普拉顿。找到咱们的夜魔专属十全大补声音包，来一个动听的银翼轴以及黄金护卫。一切准备就是立刻出发去组装。今天订单还是来自浙江杭州的 Ulo 老板订的第2把夜魔，那么这个就是咱们夜魔没改之前的原装模样，整体都是黑色的。然后我们看看改装之后的夜魔长什么样吧。打开神奇的宝箱，初见端倪了。上盖改了一整个天空蓝的颜色，侧面是白色，设计上咱们老板喜欢的斯普拉顿的一些角色。背面是一整个斯普拉顿主题，非常的有活力啊！直观的对比一下，改装前背后的话就一整个黑乎乎的，然后这里有一个名牌没有放上去，这边是2.4G， 还有调节软硬的一个拨杆。然后改装之后，整个外壳都做了一个主题设计，可以设计任何大家想要的一个主题，漆面也很干净平滑。咱们现在就马上开始改装，期待改装完成后的大变身。剩下一根内胆，拆除工作完毕，开始组装。OK， 这是剩下的一个斗体，新学会了一个装轴方法，把后面的小支撑点全部拆开，斗体全部装在电位板上面，再直接怼哦，安全下车。虽然它听起来很吓人，做起来更吓人，不过这对于夜魔容易怼坏轴座的疑难杂症来说，已经是最优解了。来装一套漂亮的键帽，外壳也超可爱的。它有一点散了，但是能看出来还是比较可爱的哦。我将凭借我的超绝记忆力把它按顺序装好。开始。OK， 今天的斯普拉顿主题就组好啦。键帽是粉色跟绿色的结合，可以看到这上面一排都是一些角色，然后大键也超可爱。然后键帽是在整个键盘设计之前就已经买好了，所以的话也没想到后面想设计一个蓝色的外壳嘛，可能后面老板还会换键帽的。但是这个其实也蛮搭的，因为我们的色彩很丰富哦。再整体看一下效果吧，我觉得这个真的很活泼，像多巴胺的颜色。这个游戏也蛮好玩的。精彩！那我们现在听一下声音表现。整个 PPT 键帽呢，摸起来非常清爽，手感也很舒服，用久不打油，游戏必备。这边再设计一个斯普拉顿的图案就很完美啦。咱们再对比一下没改之前的一个黑黑的比较沉稳的颜色。改完之后丰富多彩，夜魔的可塑性还是很强的吧。那本期视频到此结束喽，南青去调试发货喽。